出发。我们出发咯，现在要排队买票啦。这样就觉得，哎，出来玩一趟也不贵嘛。哇，这里花很漂亮哦。哇。有好多蜜蜂，这里蜜蜂，蜜蜂都偏口水。我们看一下蜜蜂在这里哦，这里有蜜蜂哦。如果你不弄它，它就不会叮你。洋洋喜欢什么花花草草啊？哦，是这个，这个妈咪也喜欢。妈妈，你可以把两个吗？不可以拔出来的哟。蝴蝶。还想看到两个蝴蝶？我知道有些蝴蝶还是像叶子的吗？这个是我们的地图。哇，我们来看看地图啊。哎，你干嘛踢他呀？啊，不可以哦。哇，好棒！出发喽！好的，我们出发喽。好漂亮哦，好漂亮的鸟哦！我朋友话佢识讲嘢噶，好漂亮的鸟哦！你讲话，你们可以，它这个是不是鹦鹉玻璃呀？好漂亮哦！哦，这个就是小鸟的名字啦，叫做 Fred。上面有葡萄呢，我想要吃了。哦，小心哦！哎，不要碰它。多葡萄呀！它不要碰，这个是哪？妈妈。这一些植物叫什么名字？记得吗？仙人掌。对啦，所以说的很对，是仙人掌哦。仙人掌是刺刺的哟，是不是？那是仙人球。哎，你最喜欢哪个？我最喜欢那个。就没人球了。啊，这里有人在种菜呢。哦，你不小心踩到它是吧？就老是弄到，都是这个就对了。哎，杨啊！哎呀，难倒。Zoe， 晨晨。打了，你放旁边这个。放旁边这个。你好。
可爱的小房子呀，是不是从小新来生吗？哇，好漂亮啊，可爱的小房子哟。是啊，这个树上没有果子呢。啊，好香啊！这是什么果子？妈妈，这是什么果子？来，我们看一下啊。闻一下，很香。看一下是什么果子，可以给妈妈看一下吗？羊啊，羊。那边是啥？哎，没拍到，等一下啊。李子可以拍到。Plum。好多是吗？好多是些果子啊！哎，长出来。哦，是一个 BB。它正在晒太阳。这是什么动物啊？Piki， 小猪在睡觉呢。在这边有马，对吗？啊，这里有羊。哦，所以你不是要找羊吗？前面那个羊。这里有马，两匹白马。羊，看到没有？在哪里？啊，你们可以走一圈，绕过来，然后放在这里。从那边走一圈，看一下有什么动物啊。哇哦，这里有白马哟，我们可以喂它吃东西，是不是？手里面我们买了一些东西来喂小马呢。哦，原来这个不是马耶，这个是白色的小毛驴哟。这位，你拿这个羊包，不要掉了哦！不要多给他们吃了，后面还有一些，你不要要喂一下羊吗？哎，你要给成成跟啊，要一起炫呢，你们两个。Donkey 啊！不要喂，我一直以为它是马。这个是我们用来喂小动物的。Donkey 啊，拿好，哎，宝贝。谢谢小鸡哦，这个不给，这个吃了，来，你们不是去喂羊吗？喂羊，
常常可以。这个是山羊啊，这是山羊哦。整个袋子都拿进去了，糟糕！你去叔叔那边拿个草。我们两个拿个草。这是个 BB 哦，哎，成成，是不是跟你一样大呀？这个，这个是不是跟你一样大？你这么小的，我还要妈妈。你不要摸手机。好生气。这个快掉下来。那这边一大堆又长的，好。所以有没有看到前面有个彩虹的门？这蝴蝶好漂亮啊，蝴蝶。好。好。蝴蝶好漂亮。你放到上面去，好不好？帽子戴着吧。好了，自己穿鞋。吃东西马上去。程程加油！下一步。
棒棒的。哟呵，成功啦！洋洋加油！好棒哦！但我们嗨，真棒！来，我们要转过来这一边哦，这一边会比较好看一点。来，晨晨过来喽，在这个门的中间哦，真漂亮。好，晨晨来耶，真棒。出发！哇，今天你那一下子就打了五十个毛仔啦！是呀。啊，果子！你回的果果啊！哇，好快哟！草泥马，羊驼，羊驼叫羊驼。蜻蜓，蜻蜓吗？嗯，有一首蜻蜓的歌咋唱？你看见蜻蜓？洋洋会唱一首歌，叫做《红蜻蜓》，是不是？我看这个那么大，哪？哦，看到了。那你就一直干干的口口，这样会不会舒服一点？不会。那也不会啊。痒痒的是吗？哦，有痛痛痛痛，是不是？不要再往后退了，有屎。过来这边，走走过去，去那边。好，走过去，走过去，爸比。我们做了一，我买了一只小羊来做纪念品。好的。肉也有一个小小的纪念品，是呢，哇，这是什么呀？橡皮擦。橡皮擦真可爱。还有我们的天天小朋友也有一个纪念品，是不是？是一个小风车。嗯，这个店里面有一个小毛毛虫。嗯，
那个毛毛的虫虫睡着了，是的，我们也有小礼物给虫虫的哟，虫虫的小礼物在这里，哒哒，是一只很可爱的小猪，哎呦，还像只牛。嗯，好咯，我们今天就玩到这里了，现在我们要出去回家啦。在哪里呀？有个像贝壳的一个东西，它在动，它正在动。哦，看到了，是像贝壳一样。动不动贝壳？这边还有蛇的哟。有小白蛇哦，这里有红红的，还有小脚丫，哇，它动了，然后又有一个小鸡仔在睡觉觉，这里又来了一只小鸡仔。这里有小公鸡。有个猪猪，哦，是啊，这里有一只好大的猪猪哦，是不是？好大的猪哦，大黑猪，是不是？垂耳羊，哦，公鸡在叫哟，公鸡在叫我们起床呀，嘿，公鸡在叫我们起床啦。小公鸡，这里还有小兔子呢，牧羊鼠还是小兔，是小兔子呢。小兔子，这里有好多的小羊鼠呀，这里还有小羊鼠的小房子，羊羊在这里看到了好多小动物哟，最喜欢什么动物？我最喜欢那个白色。
好咯，我们看完咯，现在要回家啦。这个小风车是我们天天的小礼物。